热干面。对。嗯，这是热干面。没有放汤。你拿去吧，你拿去吧。好吃吗？好吃。爸爸。嗯。他说这个了啊。橘子今天一大早去拿那个成绩单去了。到了他还要去看牙齿。嗯，等一下回来我们再带他去麻药去看一下那个牙齿，他那个牙套，戴那个牙套。今天说还要看电影，是真的。不知道。嗯。辣椒，这个辣椒好吃吗？嗯。啥意思？没豆腐。没豆腐啊。没豆腐，这个好不好吃？加这个没豆腐有什么区别吗？霉豆腐，霉豆腐就是放霉豆腐，忽悠你的。不好吃吗，爸你？等等，我来吃出味儿。嗯，知道。嗯。玩儿别家。漂亮吗？嗯，吃饭啊，不要有小肚子。嗯，好吃。那我一整晚都吃完了，那晚上那么多。哦，我想给你换个位置，这里没有风。算了，我不去那里放。来来来吧。你笑什么？你笑啥呀？那你们自己笑。我叫爸爸，把人打通我。嗯。吃饱吗？吃饱。我就煮点鸡蛋给你吃。俺吃饱了。你刚才怎么一点都不开窍？不开窍。我这样子，那你那你去，不开窍。你不洗碗了吗？我不拿。哎呀，你要帮妈妈，比如说跟妈妈关心起来。我刚才和你换位置就提醒你，我刚才瞄妈妈，给你就不开窍啊你。你下次要开窍点，这个美好的机会就给你浪费了。好好。夫妻之间好像是正常的，没有剧本不特别。家家有本难念的经。